休息亞第四章, 以色列子民, 請聽上主的話。 因為上主譴責此地的居民, 因為此地沒有誠實, 沒有人愛, 沒有人認識天主, 只有詛咒, 謊言, 殺戮, 偷竊, 奸淫, 強暴和累累的血案。 因此, 此地必要荒廢。 凡住在這地上的, 甚至田間的野獸和天空的飛鳥都要絕跡, 連海中的魚類也要消滅。 但是沒有人爭辯, 也沒有人譴責。 司祭啊, 我要與你爭辯。 你白天黑夜跌倒, 先知也同你一起跌倒, 你竟然使你的人民喪亡。 我的百姓因缺乏知識而滅亡, 因為你拋棄了知識, 我也要拋棄你, 不讓你充當我的司祭。 你既然忘卻了你的天主的法律, 我也要忘記你的子孫。 司祭越增多, 也越得罪我, 竟以恥辱作為他們的光榮。 他們賴我百姓的罪惡自肥, 一心渴望他們的過犯。 因此, 百姓和司祭, 一律看待。 我將按他的行徑懲治他, 對他的行為予以報復。 好使他們吃, 卻吃不飽, 行淫卻不能繁殖。 因為他們捨棄了上主, 縱慾, 行淫, 老酒新酒叫人失去良知。 我的人民求教於木偶, 讓木匠啟示他。 因為淫心迷住了他們, 使他們行淫, 遠離了他們的天主。 在山頂上獻祭, 在幽靈上, 在橡樹, 楊樹和篤偶香下焚香, 在濃蔭下多麼愉快。 因此你們的女兒行淫, 你們的儀式犯奸。 但我卻不因你們的女兒行了淫, 而懲罰他們, 也不因你們的儀式犯了奸, 而處罰他們。 因為他們同蕩婦走往偏僻之處, 又同妖妓一起獻祭。 但無知的百姓卻因此而墮落。 以色列, 如果你行了淫, 但願猶大不要陷於罪惡。 你們不要到基爾加爾去, 不要上到貝特亞文, 也不要起誓說, 上主永在。 的確以色列倔強, 有如一頭倔強的母牛, 那麼上主哪能牧放他們, 有如在廣闊的草場牧放羔羊。 厄弗勒因與偶像結了不解之緣, 任憑他們吧。 他們與罪客為伍, 任意荒淫, 喜愛羞恥勝於上主的光榮。 暴風要伸展羽翼將他們捲去, 他們必因自己的祭壇蒙受恥辱。